宾侣，作者真陶玉。风闻未识起落乡，意托良媒一炷香。谁爱风流歌激调，共怜时世欠书庄。敢将十指夸真口，不把双眉度华中。可恨连连压金线，为他人作假衣裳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